单谈到人工智能的发展， ChatGPT 无疑是目前最受大家关注的一款产品，它也是创造了一个里程碑。自 ChatGPT 发布1年多以来，它已经改变了生态系统，引发了热潮，并催生了许多与 AI 相关的公司和产业，中国也不例外。从 ChatGPT 诞生开始，已经陆陆续续涌现了许多类似的产品，当然绝大多数都逃不开模仿 ChatGPT 的方式。不过呢，这里面呢还是有很多产品有自己的创新的，而且其中呢是有免费的也有收费的。如果您在使用 ChatGPT 之余也想体验一下其他类似的 AI 产品的话，那么我相信今天的视频你应该会有所感兴趣。那么呢，今天呢我就是给大家介绍一下目前免费的10种 ChatGPT 工具。首先是百度推出的大名鼎鼎的文心一言，相信很多朋友们都有用过啊，它是免费的，然后呢有自己的 APP， 发布时间是2023年3月16日，算是咱们国内比较早期的 AI 语言模型了。那么呢，它是基于百度深度学习平台和知识增强大模型，能够理解用户需求，提供准确有用的信息，具备丰富的应用场景，而且它还能够高效的理解用户需求，还是一个提高生产力的一个工具。那么呢，我们如果想要使用文心一言呢，直接在搜索引擎中搜索文心一言就能找到它了。这边我是更推荐大家使用文心一言的手机 APP 版，因为它包含了许多预训练模型，是可以直接使用的。文心一言呢，这边也是跟 ChatGPT 一样有 4.0 版本，当然它的 4.0 版本呢是需要收费的。然后这边呢还有百宝箱，里面有非常多的功能可以供大家探索，还有 AI 作图的功能也被集成到文心一言这个大模型里面来了。而且呢，目前呢，文心一言也是支持上传文档、上传图片的功能的，而且还可以选择一些插件，这些功能大家都可以去尝试一下。然后第二个就是阿里巴巴公司的通义千问，它是在2023年4月7日开始邀请测试，4月11号在阿里云峰会上正式发布的。通义千问呢是一个专门响应人类指令的语言大模型，可以理解和回答各种领域的问题。它在中文文书方面呢与 GPT 3.5 相当，在代码写作方面目前是认为它是领先于文心一言的。那么我们这边如果想使用通义千问呢，直接在搜索引擎中搜索通义千问就可以了。我们可以选择其他的产品。通义万象呢，它是一个绘画模型，通义千问呢就是我们今天想要使用的人工智能语言模型，目前呢也是最新出现了手机 APP 版本。我们打开通义千问，目前呢如果您想使用通义千问的话呢，你是需要注册一个账号的。那么通义千问呢也是拥有非常多的功能的。通义千问呢目前也是跟文心一言一样，它也是有图片理解和文档解析功能的。我们打开这个百宝袋呢，它这个里面有很多预设的一些功能，还有一些模型啊，可以供大家参考使用。然后呢就是 AI 创意生成家了，它目前呢也是免费的，然后有 PC 版本，每个 AI 功能均有免费的使用次数，如果您超过了使用次数的话就会要收费了。产品呢是推出的比较新，它是在2024年3月13日推出的。它呢是功能丰富，支持高考志愿规划师智能收题、文言文翻译等等，目前是可以提供多样化的智能服务。同样的，我们在百度中搜索 AI 创意生成家就可以找到它的官网了。这边呢我就不下载它的软件了，但是大家可以大概的看一下介绍啊，它也是有 AI 聊天、AI 写作、AI 绘画、AI 语音、视频总结的功能啊。然后就是这个百度 AI 伙伴了，它是免费的，一样的有手机 APP 版，也就是说在百度 APP， 但是它要先注册文心一言才能使用。发布时间是2023年8月31日，全面开放 4.0 版本。产品呢，它是百度智能云发布，旨在共建 AI 朋友圈。它能够提供适配资源和专项技术支持。我们在百度搜索中搜索 AI 伙伴就可以找到它了。它是目前百度呢最新上线的基于文心一言大模型的 AI 搜索对话工作，
用户可以免费进行对话、AI 绘画和其他内容创作。这个里面的功能的话也是非常多的啊，有兴趣的朋友呢可以体验一下，而且呢它也是非常方便的拥有手机版本。那么接下来呢是讯飞星火，发布时间是2023年5月6号。目前能力呢高度逼近 ChatGPT， 它能够提供语言理解、知识问答、逻辑推理、代码理解与编写等能力。特点呢是代码写作能力高度逼近 ChatGPT。然后呢这边一样的也是要登录账号才能使用讯飞星火，它也是可以 API 接入，包括这里面有很多应用。它是由科大讯飞公司推出的，科大讯飞公司之前是一个输入法啊，也是个语言模型中心。然后就是质朴轻言，同样的我们也是在搜索栏搜索工具中呢就能找到这款语言对话模型。它是发布于2023年8月6号，基于质朴 AI 的基座大模型开发，具备通用问答、多轮对话、创意写作等。它是结合基督微调技术，具备多元化 AI 能力。它也是提供了电脑版，甚至还包括了苹果操作系统还有手机软件。同样的它也是需要注册账号才能使用的。而且质朴轻言呢，它还拥有中国人自己的大模型，也就是 ChatGLM。它是质朴 AI 研发的支持中英双语的对话机器人，基于 GLM130B 千亿基础模型训练，它具备多模领域和知识代码能力、常识推理及运用能力。这个模型呢之前我也是有用过的，觉得也是非常不错的。它目前可以选择 GLM3 和 GLM4， 这个肯定是可以知道的， GLM4 肯定是好一些的。那么接下来是360智脑，它也是有手机 APP 版本的，在搜索工具中搜索360智脑就能找到它了。它是2023年6月13日发布360智脑大模型 4.0 版本。它是360的自研的千亿级参数通用语言大模型，具有10项核心基础能力，包括生成与写作、多轮对话、代码能力等等。如果您登录360智脑之后呢，你可以体验到 AI 搜索、AI 浏览器、AI 智慧、AI 数字员工，甚至还包括360智脑的桌面版，这个是以后会推出来的啊。这个是一个基本的介绍，有兴趣的朋友们可以详细的看一下。那么呢，它还有一个360 AI 搜索的功能，有点像 ChatGPT 的联网版本，就是能够从网络上呢寻找海量的知识点。它的360 AI 浏览器呢，它也是号称首个 AI 驱动浏览器，支持全网页 PDF、视频内容全息浏览模式、精准提炼纲要、看点、思维导图、智能回答等等功能。那我们打开360智脑之后呢，发现这个里面还可以选择很多对话角色，里面也是很细心的，有一些常用指令，但是它呢目前好像是不能支持图片和文档上传的。然后呢就是天宫 AI 助手，它也是免费的，有 APP 版本，我们在网络上呢也能找到它的这个入口。发布时间是在2023年7月6号，天宫助手 APP 是正式上线的。产品呢，它是国内首个对标 ChatGPT 的双千亿级大语言模型对话 AI 助手，特点是支持10000字以上的文本对话，实现20轮次的用户交互啊，这个也是非常非常的厉害啊。同样的，它也是需要登录才能访问，我们就稍微看一下它的功能。这个有点像之前微软的 UBin 啊，也是有几种这个提问方式。研究的话呢，就是结构更细致，内容更深入。简单的话呢，可能就是思维没那么敏锐了。看了一下，好像也是不能支持图片和文档上传的。那么呢，接下来是商量 SenseChat， 也是免费的。它是在2023年4月9日发布的，是基于千亿参数大语言模型之一，提供多种灵活的 API 接口和服务，在多个垂直行业与超过500家客户建立了深度的合作。同样的，它也是不支持文档和图片上传的。目前看了一下它的这个页面，感觉也是比较的简洁啊，可能有些朋友就会喜欢这种比较简洁的风格。然后呢，就是 WPS AI， 它是免费的，也是有 APP 版本的。APP 版本呢，就是 WPS Office 了。它是在2023年4月18日发布的，是由金山办公发布，具备大语言模型能力的生成式智能应用，将大模型能力嵌入办公软件4大组件中，支持电脑和移动设备。同样的，它也是在网络上能够搜索到它的官方网页。
目前呢也是支持 Windows、Mac， 包括安卓、iOS。可以看得到它的大概的一个介绍啊，它能够帮你快速起手文档，为你打开思路，一句话描述能够简单的生成一个 PPT 啊，这个是非常方便的。超长的文档呢也是无需阅读，可以快速的获取信息。数据智能处理效率更进一步，数据轻松收集，报告一键生成啊，这个对于我们这种需要办公的人来说是非常方便的。手机办公不输电脑的丝滑体验啊。这边呢我就不下载 WPS AI 版本去体验了，因为之后呢我也会做一个这样的视频，而且今天呢因为时长的原因呢，我也是跟大家简单的说一下。好的，感谢大家观看今天的视频，这就是今天的视频全部内容了，希望大家可以跟我点个赞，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分享您的看法。大家可以来把我的视频呢转发分享出去，让更多的朋友们知道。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